这个女人刚走出体育馆，结果一桶冷水却直接向她泼了过来。女人疑惑地看向了前方，只见那几个泼水的混混正猥琐地看着她。原来水已经打透了衣服，让自己的内衣变得若隐若现。意识到这一点的女人连忙护住了自己，这让女人委屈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就在这时，却有人为女孩披上了衣服，来人正是女人的男朋友小帅。女人名叫小美。那群原本还不以为然的混混看见小帅后，顿时就怂得想逃跑，但小帅哪会那么容易放过他们？小帅上去就给一个混混来了个大口斗，接着小帅就跟那3个混混陷入了混战。小美看见后，连忙上前想阻止小帅，并且为了让小帅冷静，小美只好给了小帅一巴掌。这场闹剧终于在此时结束了。事后，小帅被小美带到了医疗室，可小帅却因为那群混混看到了小美的内衣而吃起了醋，因为那是连自己都没看见过的。那群人竟然比我先看见。小美听到小帅的抱怨后，忍不住地说道：“可当小美看到小帅那吃醋的小表情，小美顿时就心软了。于是小美转身就拉起了窗帘。接着小美就解起了自己的扣子，可就在关键时刻，小帅却连忙阻止了小美。原来小帅因为太激动，导致本就有心脏病的他胸口开始隐隐作痛。小美马上也发现了不对，于是立刻就穿上了外套。这让小帅很不甘心，两人很快又像往常一样打闹了起来。最后小帅终于抱住了小美，两人在这一刻都停止了所有动作，开始好好享受起现在紧靠在一起的时光。可这时刚好有一群人路，两人慌张的就趴到了地上。接着小帅看着如此可爱的小美，忍不住的就亲了上去。小美看着自己深爱的人，也害羞的就低下了头。随后小帅就想牵起小美的小手，小美也主动的回应着小帅。最后两人又看向了对方，小帅再次深情的就亲向了小美。而这次小帅情感的爆发，都是因为小帅的心脏病在前段时间又发作了。这是小帅第7次如愿，那时痛苦绝望的他，脑子里全在想，如果这次能活下来，我一定要和你亲吻，手牵着手，用力的抱紧你。此时小美的眼中也早已经充满了泪水。原来小帅和小美从小就是一起长大的青梅竹马。在小帅8岁那年，他偷听到医生说自己的心脏因为不会随着身体的生长而变化，所以自己将很难活到20岁，而且以后小帅还不能做剧烈运动，饮食也得严格控制。小帅的父母听到后直接就愣住了，而这段话也刚好被医生的女儿小美听到了。这个不幸的消息，下一秒就让小美忍不住的哭了起来。第二天，小美一大早就在草地上找起了3叶草。等小帅找到小美时，小帅才知道小美是要用3叶草许愿。这时小帅也说出了自己的愿望，那就是要和小美结婚，并且自己以后还要给小美幸福的生活。这个承诺不仅让小美十分感动，还让小美永远的记在了心里。接着小帅竟然发现了3叶草，小美看见后急忙就推开了小帅，然后就许起了他的愿望。顿时整片草地的3叶草仿佛都听到了小美的呼喊般，全部都颤抖了起来。接着小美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，再次痛哭了起来。小帅为了安慰小美，连忙上前抱住了她。而这时的小帅对死亡并没有什么概念，这也导致后来的小帅十分后悔说出了这个承诺。小美却十分开心，还自己做了件婚纱。不过还好小帅顺利的长大了。这天在小美爸爸的第7次检查中，小帅顺利出院，而小美也早已经等在了门口。没错，两人早已经发展成了情侣。随后两人牵着手就走过了铁路，然后一起前往了学校。于是紧接着就发生了开头在学校发生的事。此时还在医疗室的两人，小帅看着眼里满是泪水的小美，这才发现小美和自己在一起时总是在哭，这让小帅觉得自己在恋爱期间脑海里想都是小美，而小美的脑海里却全是自己的病情。小美总是在担心自己什么时候会死去，所以小帅为了不让小美再哭泣，为了小美以后开心的过好每天，小帅知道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自己必须得在活着的时候和小美分开。于是小帅直接报考了一所让学渣小美考不上的大学。第二天小美得知这个消息后，一下子就猜出了小帅的目的，他要和自己分开了，这让小美十分生气。当小帅问起小美要考哪所大学时，小美却表示自己不打算读书了，自己要完成小时候的计划。见小帅露出思索的表情，小美以为小帅已经忘记了。就这样时间渐渐过去，小帅顺利的拿到他的入学通知书。在学校毕业的最后一天，小帅还是忍不住的找到了小美，小美却很丧的告诉小帅自己什么大学也没考上，以后自己只能随便找个工作了。可还没等小帅说句话，小美就匆匆告别离开了。小帅怎么也没想到自己就这样和小美分开了，自己竟然连一句再见都没有说。晚上，小帅看着自己与小美的照片，心中的不舍还是爆发了。但为了小美的未来，他知道自己不能再继续了。很快小帅就来到了大学的入学仪式，结果就在学校邀请新生代表上台讲话时，小美竟然出现了。没错，小美竟然也考上了这所大学，这让小帅十分吃惊。台上的小美在东张西望了一会后，很快就找到了小帅。
原来小美在得知小帅要和自己分开后，直接就雇了10个家庭教师，开始了努力学习。现在的她不仅是新生中的第1名，还成为了新生代表。接着小美直接把这段时间的所有不满都在台上讲了出来。小美表示自己原本根本不打算读书了，自己本来要进入社会，因为自己已经到了可以结婚的年龄。就这样，小美在台上和小帅说起了小时候的约定。小美直接在所有新生的见证下开始表白，表示自己是不会忘记我们结婚的约定的，自己明明正等着成为世界上最漂亮的新娘。这让小帅一时说不出了话，而小美因为在台上的举动直接被老师拉了下去。在入学仪式结束后，小美和小帅也在新生里一举成名，而这也引起了学校校草的注意。接着两人终于回归了正常，开始了他们愉快的校园生活。放学后，小美就十分幸福地黏在了小帅身边，因为又能在一起，小美感到很开心。接着小美就陪着小帅在医院做完了检查，结果就在这时，小帅竟然在医院遇到了小时候认识的和他有一样心脏病的病友小昭，同病相怜的两人马上就一起开始了酗酒。此时的小昭已经20岁了，这次的他因为病又发作了，住进了医院，这也意味着他的时日已经不多了。此时能救他的只有心脏移植，但他们畅聊的同时，却让一旁的小美很不舒服。在回学校的路上，小美就吃起了醋。小帅为了缓解气氛，于是就和小美开起了玩笑。第二天，小美却没在教室找到小帅，一打听，小帅竟然请假去医院了。可今天小帅明明没有检查，小美马上就明白了小帅为什么去医院了。没错，小帅去看望小昭了。小美于是气呼呼的就走出了教室，结果一出来就撞到了校草。校草原本想扶起小美，却被小美拒绝了，而校草并不在意，还开始介绍起了自己。见小美没有任何反应，校草竟开始疯狂的追求起小美，还不停的开始表达起自己对小美的喜欢。小美哪见过这阵仗，于是连忙就逃走了。晚上小帅走回寝室后，刚好就遇到了校草，结果校草却把小帅拦住了。接着校草竟然聊起了小帅的心脏病，校草说他的爸爸也和小帅得了同一种病，最后因为没有人捐赠心脏去世了，导致现在我的妈妈想到我爸爸还会哭。而这些话无疑是在暗讽小帅，如果你死掉的话，小美会永远哭着。于是校草就无耻的表示，为了不变成这样，我会在你还活着的时候让小美成为我的。校草的这些话无疑刀刀插中了小帅的内心，于是说完了这些话的校草就彻底开启了对小美的攻势。但这些对小美当然是徒劳，深爱着小帅的她根本不想理会校草。可在这天，小美突然看见独自一人的小帅，于是小美连忙就追了上去。小美这才知道小帅又要去看望小昭。见小美吃醋了，小帅解释道，因为他感受过一个人住院是件很难受的事情，所以我得去。结果就在小帅翻墙时，他的护身符却掉了。此时已经在医院的他只好希望小美能捡到，这不禁让一旁的小昭羡慕起小帅的爱情，而自己都20岁了都没谈过恋爱。此时还没找到移植的心脏的小昭，现在还不知道自己还能活多久，于是忍不住就对小帅说道，这可把小帅整懵了。见小帅不愿意，小昭就继续说道，自己没有恋爱，也没有接过吻，我不想就这样死掉了。这让善良的小帅一时说不出拒绝的话。接着小昭就主动站了起来，随后直接上前亲向了小帅。晚上小帅回到学校后，一个人就来到了天文台，这时小美也自己找了上来。随后小美就问起了小帅白天在医院的事，小帅也没有隐瞒，直接就道起了歉，然后就把为什么和小昭接吻的事完整的说了出来。可小帅的解释小美根本就接受不了，于是小帅趁机就提出了分手。小帅还顺势说了很多伤小美的话，这让小美非常生气。接着小美直接就把小帅的护身符扔给了他，然后小美在同意分手后就十分委屈的离开了。第二天，等小帅再次看见小美后，两人也不再像往常一样打招呼了，而这时校草却十分兴奋地冲向了小美，还热情地给了小美一个拥抱。小美虽然直接甩开了他，但小帅看见后还是十分不爽，可现在他也说不了什么。就这样，小帅郁闷的又准备去看望小昭，可等小帅再次来到小昭的病床时，小昭却不见了。就在小帅疑惑时，护士却告诉了小帅，这个病人在昨晚去世了，非常可怜，突然就发病了，而且据说一点办法也没有。小帅听完彻底傻了，第一次如此近感受到死亡的小帅，情绪马上就控制不住了。很快小帅就有点喘不上气了，就这样小帅捂着心脏无力地倒在了一旁。等小帅冷静下来，看着蔚蓝的天空，此时的小帅好像明白了什么，于是一到学校的他直接就找到了校草。接着小帅就对校草发出了跑步挑战。小帅表示，如果我输给了你，小美就是你的了，如果我赢了的话，你就不能再纠缠她了，就连和小美一起走路都不行。面对好像在自杀般的邀请，校草见小帅如此认真，于是就同意了。随后两人就来到了操场，在一旁同学的见证下，两人直接开始了跑步比赛。一开始校草就领先了，
小帅这次什么也不管了，直接就拼了。没想到小帅最后真的赢下了比赛，而且这回不仅小帅的身体并没有出现问题，校草再也终于不能纠缠小美了。好久没有跑过步的小帅，此时也畅快的就躺到了地上。晚上，小帅就找到了小美，并且还发出了约会的邀请。小美询问小帅：“我们不是分手了吗？”结果现在的小帅却直接开始装起了傻。小美一心软，就和小帅开始了这场夜晚的约会。接着两人就来到了弓箭馆。此时的小帅好像因为小招死亡的刺激，现在只想做一些他没尝试的事情。因为平时小美就很擅长射箭，现在小帅也想尝试一下。小美见他这么生疏的样子，于是就开始上前贴身辅导起了小帅。小帅感受到小美温柔的身躯，此时从跑步比赛活下来的小帅再也压抑不住自己对小美的感情，借助着夜晚的昏暗，两颗互相爱着对方的心渐渐靠近，两人多年来的感情也在此刻爆发。就这样，月亮见证了他们的缠绵。第二天，小帅和小美就一起去了小昭的墓地祭拜。晚上，小美的爸爸也传来了好消息，有位遇到车祸的青年，因为已经被判成了脑死亡，而且青年在生前还加入了器官捐赠组织。青年的父母也同意了捐赠心脏给小帅，并且心脏移植的手术已经安排在了后天。大家终于都松了一口气。就这样，小帅住进了医院。小美爸爸还嘱咐小帅不要离开病房半步。这时，小帅忍不住的就开始畅想起以后能过正常生活的样子。可这天突然有一群和小帅同校的学生闯进了他的病房，他们竟然在找校草的病房。小帅这才从他们口中知道，校草因为车祸也被送到了这里。没错，那个要准备移植给小帅的心脏正是校草的。此时意识到这一点的小帅连忙就冲了出去。小帅一出去就遇到了小美，看见小美躲闪的眼神，小帅一下子就确认了那个心脏的主人就是校草，这让小帅无法接受。小帅不想为了活得久些就接受自己朋友的心脏，就这样不管小美怎么劝，小帅都要拒绝这场手术。而另一边已经被宣布脑死亡的校草竟然在这时流下了眼泪，这瞬间让校草妈妈看到了救活儿子的希望。即使医生告诉校草妈妈这是正常的神经反射，脑死亡的诊断没有错，但校草妈妈因为这一点点希望，也打算拒绝心脏的捐赠了。这个消息虽然让小帅的父母无法接受，但却正合小帅的心意。于是小帅就这样和小美出院返回了学校。结果到了第二天，小帅的病就发作了，晚上小帅就被送进了医院。在经过医生抢救过后，小帅总算暂时没有了生命危险，但是小帅还是处于在昏迷当中。医生最后却告诉小帅的父母，现在恐怕是小帅剩下最后的时间了，这让众人很是崩溃。小美看着病床上的小帅还是不肯相信，为了救活小帅，于是小美就跑到了校草的病房，开始跪地求校草的父母，求他们把校草的心脏捐给小帅。可同样是父母的他们，怎么会轻易放弃自己的孩子？被拒绝的小美绝望地在走廊里痛哭了起来。就在这时，小帅好像听到了小美的哭声，于是小帅开始请求起三叶草，哪怕是一瞬间也好，请给我生命吧。顿时那片小时候的三叶草好像显灵了，下一秒小帅的手指动了，心跳也恢复正常了。接着小帅就这样奇迹般的醒了过来。等小美失落的来到小帅的病房，她吃惊的发现小帅竟然不在病床上了。就在小美不知道小帅怎么了的时候，小帅竟然从身后的厕所像个没事人一样走了出来。接着小帅就趁着父母都去见医生的空隙，直接带着小美离开了医院。小帅表示现在咱们要去新婚旅行了，这让小美一时摸不到头脑，连忙劝小帅赶快回医院。可小帅却说自己的身体从来没这么好过，怎么也不肯回去。没办法的小美就这样被小帅带到了游乐园。在玩了几个项目后，小美见小帅一点事都没有，小美心中悬着的心这才放了下来。于是接下来的两人就彻底敞开的玩了起来。两人一起去了水族馆，一起吃下午茶，一起来到了沙滩玩耍，一起挤上了拥挤的电车。小美感受着小帅保护她的身躯，此时的小美无比幸福的就贴紧了小帅。最后两人就来到了小时候向三叶草许愿的草地。可就在小美无比开心的靠在小帅的肩上时，小帅的脸上却露出了难色。小美马上也发现了不对。没错，此时的小帅已经到了极限。接着小帅就把自己的护身符给了小美，然后小帅就告诉小美现在得回医院了。结果一到医院，小帅妈妈就给了小美一巴掌。没错，小帅又被送进了抢救室。此时小帅妈妈看着带着病人到处走的小美，直接崩溃了。这时小帅的抢救手术也开始了，可这一次再也没有了奇迹出现。小美爸爸整整抢救了一个通宵，而小帅的心电图却早已经没了动静。在凌晨6点26分，此时已经尽力的小美爸爸只好无奈的宣布了小帅死亡的事实。在外面已经站了一夜的小美，这时面无表情的就离开了走廊，来到了天台。此时的小美依旧不敢相信小帅已经离开了自己。接着小美就拿出了小帅的护身符，等小美仔细一看，里面竟然还有张小帅小时候写的遗书。看着上面稚嫩的字迹和图案，小美忍不住的就笑出了声。可马上小美就再也绷不住了。
就这样，时间渐渐过去。这天，小美就向小帅的父母要走了小帅的骨灰盒。小帅的妈妈这时也由衷的感谢起小美。随后，小美爸爸穿着一身正装，就看向了一所教堂。此时，教堂内，小美正一个人穿着婚纱，抱着小帅的骨灰盒。没错，小美开始举行起了结婚仪式。やっと夢が叶ったね。本当にやっとだよ。最后，小美忍不住的就向小帅说道：“即使现在这样很痛苦，但我不后悔。如果能再一次和你相遇，即使知道会有痛苦的回忆等着我，我还是要和你恋爱。”